小护士，哎，你怎么来了？你跟小鱼妹打电话，你不是就是想我过来吗？我觉得刚刚就是跟老板挑战10分钟，然后就是一条鱼都没钓到。你真是你太牛了！你还挑战10分钟，你花100块钱啊？对呀，100块钱10分钟，我看你视频不都这样？啊，你一点经验都没有，你还去钓10分钟？我是看你钓的好像蛮简单的，然后我也想试一下嘛。哎，我真服了你。那个老板在哪？哎，老板刚刚在这里了。你下次别玩10分钟啊，哥。那你下次钓鱼把我带着呗，我跟你学习一下嘛。然后这个就是老板喽。哎，老板。你好，你好。那我现在我也要来钓10分钟，可以吗，老板？可以啊，你稍等一下啊。那我在外面等你啊。哎，老板，我再钓10分钟，我再给你转100块钱了。可以啊，但是这个是钓不起来，我是不会退给你的啊。你不用转，你去我车上把我装备拿来，我来跟老板转账。好。不跟他一样钓不起来吗？那没事，我钓不起来的话，我再给你100块钱吗？可以吧？那行。那老板记时间哦。可以啊。0秒，你等一下，我准备好了你就开始啊。对，跟他一样嘛。那我就开始了，可以吧，老板？可以。现在开始啊，你启动了没有？启动1，哎，开始。启动了是吧？哎，那 OK 了啊。呀，有口吗？哎，第一杆就上鱼了又。第一杆上鱼了，看到没有？就是丢进去之后立马收线，你别要等着它沉多深了再收线。这个鱼不大，我来干。我来吧。好。OK。老板，我今天的话有点认真的哦。又来一口。这个走。哎，让一点口。终于了。对。我准备好了。主要是水深要把握好。啊。那确实比你要很多。对呀，是我师傅的。我来。没钓啊，让了一点口，它是吃的深一点的。哎呀。镜头里面有没有水？没有水。OK， 你看到没有？打到氧包的边上挨着了。打不了那么准的我。打不了那么准，慢慢练这个针。看到没有？又中了。就是让它这氧包底下让它沉下去一点。那鱼个体都不大了。没有上这个大。是这太小了一点。怎么老是跳不下来呀？为什么每次都钓不了？哎，每次都钓不了，好奇怪哦。我也没吃的那么深呢。呀，又中了。接口。这下你可以把我的本一起赶回来了。一起赶回来没那么厉害。没那么厉害。上鱼这么快。啊。鱼个体不大。这个都不大，就是。梗搞不回来。就都不大。还没跳下来吗？我来。OK， 可以了。个体都不大，就是。看，氧包缸底下，这个时候要手慢一点。打得进去啊？打得准，中鱼率才高嘛。又中，我以为又中了。是的，这个鱼刚才像这种小鱼，它就咬一口，立马抓着尾巴就跑，知道吧？它没咬到钩子上面去。只是咬了尾巴，拉着就跑。要来一口，再来一口，我就让它上来。又上鱼了。呀，这条鱼还可以啊。哎，这条鱼还可以啊。看头上还可以。这个这条鱼还可以。这个大了，钓2条差不多了。钓没有？哎，钓了，终于钓了一个。OK， 可以，饵勾一下。老板，我师傅钓那么多，不介意吧？
没事没事，10分钟再多也掉了那么一点。掉那么一点是吧？这么快，耶！上鱼了。上鱼但是要鱼要小，小不要紧，我们快一点呗。嗯，小螺就行了。这10秒钟给它回回来就完了。啊。哟，哎呀，没盖准。等一下啊。好，掉了，抓紧时间，尾巴掉的。这怎么回事嘞？哟，抢了一小口，但是绝对是小鱼。大鱼它不会做这样的事。哟，来，这还是蛮快的了，老板，一竿接一竿的，基本上连竿，连竿了。OK， 哟，这条鱼可以，这条鱼还可以，可以。哎呀，小了一点，老板多长时间了？看一下，多长时间了？6分钟。6分多钟啊？对。哎，这个有点深。6分多钟，那我算了吧，我不要了，老板。就你这个鱼个体小了一点。呀，老板我就不钓了啊。你钓啊，你还有将近4分钟。啊，真的不钓，够了。那等一下我这个鱼给他就可以了。你按你这个速度应该11条，好钓的很。真不钓了是4分钟。真不钓了，那我走了，老板。